我昨天晚上凌晨两点坐车来到了法国，因为他坐车大概六七个小时，我是两点钟坐车，今天早上八点半到，九点钟到，他晚了一会儿，就刚刚收拾一下睡了一觉，现在我们准备出发去吃他那个说人均15欧的当地的比较便宜的，有点像大排档那种法餐。我还想去喝一下周杰伦的那个 March 那个奶茶。Let's go. 哇，这个鸡蛋，哦。这好像是温泉蛋。这个土豆好好吃吧。我觉得这个土豆比这个羊肉要好吃。这个是服务员推荐他们那个迪斯尔，不知道好不好吃，但是他们最棒，尝一尝。但我现在好撑啊。天啊，我竟然看到寡姐，好多小王子啊。哇，这应该是他们说什么闭锁什么什么山吧，上面有歌剧院的，好亮啊晚上。哇，这个好像是那个什么河来着，我突然忘记了，明天查一下，特别好看。好喜欢欧洲的这种建筑、教堂、湖啊、河啊、水啊、海啊，真好看。而且今天的月亮特别圆，看，好圆哦。有人推荐的，试一下。这个公园八点钟关门，然后还好的，我不听不懂法语，但我感觉他应该说让我们赶紧回去。
今天阳光好好，这好漂亮。多人啊，我原来以为里昂是个小城市，结果发现人真的好多啊。啊，终于来到他这个什么复维耶圣母教堂了，不知道我名字是不是有念错，回去看一下。哇，好漂亮，这个阳光就是包在这个建筑上，真的好漂亮。哦，这个是圣母玛利亚。剧场遗址应该是之前的罗马剧院，很多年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在我们刚逛完了那个圣母教堂，然后我现在在那个旁边的那个，据说是原来的罗马的剧场遗址。然后你看这边就是特别像那个就是剧院的这种，就那个是舞台，然后这边，然后呢，但是我发现这边就是风景很好，就看那个夕阳，我觉得它实图其实比那个相机里面拍出来好看很多。哇，这个实景真的好漂亮啊，天都是粉色的。多韩国餐厅呀、啊，它是这种在这边排队然后点餐然后那边取。我在中餐馆打包了一份那个毛血旺，啊，没有米饭，我的天啊，尝一下。晚上吃宵夜就是好幸福啊，我刚洗澡脸红扑扑的。嗯，看一个电影，看个啥呀，看个悠长假期好了。真的好好吃啊，我的妈呀。嗯，拉夫米有很贵的，你觉得这炸鱼真的好好吃啊。
王朔笔下，世界上最无耻、最阴险、最歹毒的赞美，就是用穷人的艰辛和苦难当做励志故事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来到了金头公园。早上，这边真的好多树啊！我想起来之前在上海的时候，和小兰姐姐一起去上海，有一个什么叫崇明吗？森林公园，反正我去了两三次，有点远，但是特别好看。我感觉这个感觉跟那儿有点像，还有伦敦的。后来我看他们介绍说，这个金头公园就是英式的公园。但是啊，今天天气也不错，我感觉来的三天天气都还蛮好的，好好看。我看他们有些人说有动物，因为不知道还有没有，一会儿去看一下。哇，这是一个女头的马身像，另外一个也是女的吗？好多鸭子啊，这是鸭子吧？对。哇哦，好帅呀、啊！哇，你看这个牛，这是什么牛啊？然后那边有个斑马。哇，你看这个牛在吃草。这是牛吧？它这个脚好漂亮啊！这离得太远了，你看这儿黑的。这是什么鸵鸟哎，而且是粉色的，好漂亮！哇、哦，走得好优雅啊！它那个鸵鸟在鸵群里穿过。哇、哦，走得好优雅。哇、哦，那个人在舒展他的羽毛，这是在对旁边那个放电吗？笑死，一个白臂一个树毛啊！他缩了，他把头缩哦。好可爱呀、啊！水里还有。玄武大人，请保佑我2024年发财吧！这是什么呀？它的毛是白色加黑色的，哇哦，有点像象，又有点像猪。啊，好可爱呀、啊！哇，这是绿色鸟哎，差点都没看到。哇，他们俩还在亲亲耶！哇，哇，这是，哇，看长颈鹿，哇，好高啊！这不知道，这是小浣熊吗？在睡觉，看它，你看它肚子跟猫一样在起起伏伏呼吸，能看见吗？这个树轮真的好像眼睛，你看，绕远点是不是很像？看那有个小松鼠，爬树上爬，哇、哦、呀，你看看看小松鼠，哇，好快好快，哇，它跑得好快呀、啊，哇。这上面好多、啊，在里昂买了一只法文的小王子。天，我的天呀、啊！我想吃的餐厅都没有关门。
我感觉这些都是动物的肝脏。几点了？6:30。哇，你看好多鸡翅啊！我准备，我想问一下有没有铁的鸡翅，想买一块。好多奶呀！漂亮啊！我刚刚买那个 cheese， 然后那个小哥上面送了我一个手袋。晚上就看见索恩河，应该是索恩河，然后这边红色的桥，太好看了。我来到他们这个壁画了，哇！好漂亮啊，这个灯光下。这个花好像是真的呀。哦，画出来。哇，它这是个长廊，对面就是对面，好可爱。这个是不是吵架了？有点像猫，它那个。
我12点逛的羚羊美术馆，现在已经3:15了，逛了3个小时，买了个讲解器。我感觉，因为它的基本上很多作品的介绍都是法语，没有英文。它有画儿，有雕塑，然后还有一些埃及的 coffins，还蛮大的，我觉得。哦，好饿呀！我现在准备去其他的景点，什么广场啊之类的，教堂什么的。